车祸发生之后，救护员为受伤的婆婆急救和包扎，她被锁上长脊椎板防护之后送院治理，相信是属于她的手拉车、雨遮等等散到一地。现场还留下血迹和一些染血的包扎用品。事发是星期二清晨近五点，一架的士沿长沙环道往美孚方向行驶，当驶到去深水埗长沙环道和钦州街交界的灯位的时候，撞到一名过马路的婆婆，她被撞到飞弹了几米之后头部着地受伤。救护员接报到场，随即将她送到去玛加烈医院治理。警方正调查车祸原因，当中包括是否有人不依照交通规则过马路引致意外。